是06年从深圳出生，然后现在在深圳艺术学校读初3小提琴专业。我是从2019年4月份入驻的 B 站，然后在 B 站上发一些自己唱歌的视频。我去年的时候跟一个油管博主合作了一首《好运来》，然后是他弹吉他，然后制作，然后我来唱，然后就是合作一首中国风的曲子，然后就是标题叫什么“跨越星空海洋”的合作。然后未来我也会给我的歌曲里面，比如说创造一些中国风的歌，或者是给我的歌曲里面融入一些中国风的元素，然后让一些海外的音乐人也接触到中国音乐。